本土案例大爆发，确诊人数屡创新高，但最近天气忽冷忽热，也让民众好担心自己到底是感冒流感还是确诊了。现在这个换季的时候，有花粉的作用，有流感的作用，有一般的感冒的情形，再加上 COVID-19 在坐在一起，所以这几个疾病都会掺在一起，他们的症状都非常的相似。病症真的太类似，从小地方观察的话，其实 Omicron 比较容易出现干咳、极度疲劳以及喉咙沙哑的情况，而流感则是常常伴随发烧、头痛、呼吸道症状。不过，医师也指出，其实 Omicron 从上呼吸道感染到下呼吸道的速度更快，可能不到3天。上呼吸道感染一段时间之后，当这个病毒也好，细菌也好，跑到深部一点的肺部的时候，它才造成肺部的发炎。这时候痰跟分泌物才会越来越多。严重的话会引发肺炎，特别是有烟瘾的人更要当心。感染新冠肺炎之后出现重症的几率，可是比一般人多出50%。抽了2根烟之后，口罩又马上带回去，你反复的在吸自己的废气。突然间来个细菌的话，你再反复的在里头一直这样吸来吸去哦，你当然会比别人的抵抗力会下降得更快。民众除了做好自身的防疫工作，也得提高警觉，别错过治疗的黄金时期。八大新闻徐小卓明贤台北从报道。